想和太鼓团的小朋友来的表演卖照。结束了吗？谢谢大家。好可爱啊！来，掌声鼓励一下！来，请所有小朋友集中一下，集中一下，非常可爱。来，尤其是这一支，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敲鼓一定要有这样子的吨位，敲起来才会有力？小朋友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陈日子。你这么胖，来这么大声一点。陈日子。好可爱哦！今天呢，非常的开心哦，一开始就有非常可爱的小朋友在我们集太鼓，让我们这个活动正式开始，也非常的精神。我想大家应该都被震醒了才对吧？所以我们节日会的朋友来，我们先来这个开头一下。我相信所有在下面啊，谢谢，先让我们下去好了。来，谢谢从这边好。现场所有节日会的朋友，我们今天有一连从早上10点到下午6点的节目，应该是需要非常非常大的体力。你们应该已经准备好要今天的活动了，对不对？